的源流以及对中国史书的影响。啊，我在大纲演义里面会给各位他对史书的影响。有一个很重要，他对中国历史的源流。这源流是什么？我会上《五帝本纪》，一定要上。这《五帝本纪》里面，你可以看出中国的社会制度、人文方面，受《五帝本纪》啊，你可以在《五帝本纪》里面逐渐跑出来。啊，比如说《五帝本纪》，你会大吃一惊，哇，原来那个时候就有。虽然精确的年代没有，我会告诉各位，没有精确年代它怎么产生的啊，以及对中国史书的影响。《史记》之前的史书是《春秋》，《春秋》孔老夫子写的，过于的简约，所以必须要有几家去帮他注释，《公羊传》、《谷梁传》、《左传》啊。那在注释的时候，光上他的注解一部《左传》一个大学大概就上不完了，所以《春秋》过于简约。那么《史记》呢，或记录它后面各朝代的正史都以《史记》为范本啊。我在后面开始上的时候，我会讲它到底影响了哪些。第二个，以求真的态度探讨《史记》的失真之处。各位讲，《史记》就是历史事实啊，怎么会有失真？有失真的地方不多。失真之后，你说那真实是什么？对不起，不知道。当司马迁都不知道的时候，不是我们又距司马迁2000年了，我们也不知道。但是我们可以用逻辑反证出证据，一个正面的证据，证明它如何的存在，它如何的发生；一个反面的证据，证明它可能不是这样，不是说它一定不是这样，一定变成怎么样，不是，反正它可能是假的，可能失真的。就像高祖本纪，我们在上我跟各位谈过这高祖本纪。这高祖年轻的时候，每次喝酒嗜酒，就是赊账喝酒。这个王老跟武父看他吃上睡着了之后，肚子上有一条龙，这个就是失真，啊，不可能有。所以我们推敲怎么样，他这条龙是怎么样？鬼话。就是他当皇帝之后，这个武父王敖根本从前年轻的时候对这痞子无赖根本要不到钱，要钱可能会被打一顿。当他当皇帝之后，与有荣焉。他原来都在我家喝酒，我当时就知道他非比寻常。他睡着我就看他一条龙，鬼话。这个很明显就是失真。我们在讲《裘兰客传》的时候，有跟各位讲到说《资治通鉴》，司马光写《资治通鉴》，在讲这个李世民住在一个地方的时候，就有2只小龙在嬉戏，这个就是失真。这干嘛？这就是 PLP。你当时怎么知道李世民会篡位呢？他会杀他的哥哥呢？所以这个就失真，这个反证。啊，从这边可以证明，你司马光《资治通鉴》有司马光的《资治通鉴》假的跟《史记》假的不一样，《史记》假的是司马迁求真，但是他田野调查的结果，他四处调查，听人家讲变这样，他写这样，最起码他认为是真的。司马光你是明明知道是假的，你故意写假的。像杨贵妃，《资治通鉴》里面这个说安禄山跟杨贵妃有一腿，你司马光写假的。你司马光是很严谨的使者，你写假的干嘛？政治作用。那史官一般，《史记》之后的史官，《史记》《汉书》之后，从《后汉书》开始，《三国志》除外，几乎中国不成文的规定，修正史都是宰相带头。宰相已经是顶天的人了，你干嘛要作假？当然要作假，要不然官位不保。所以《史记》里面有假的，但他的假叫假的真，就是他认为是真的，他把它写下来。尤其在这个《五帝本纪》、夏本纪、殷本纪、周本纪里面，很多假的部分。所以在研究神话的时候，《史记》的前面的汉以前，不管是本纪、世家列传，有很多可以作为
研究神话的参考资料是非常重要的参考资料。研究神话除了《史记》，当然最重要是《离骚》。《离骚》天问里面通篇都是问神话。这个第三个，司马迁在重要篇章中对书中人物的态度为何？我说各位应该可以讲，每一篇都重要，对，每一篇都重要，看你研究哪一个方向。那如果我们以看故事的角度来看，有一些不是那么重要，像三王世家，像这个西南夷列传你可能会有南蛮之邦，不是那么重要，没关系，你不重要，你可以不看，我们也没有办法每一篇都上。但是他对有些重要的人物，他的态度是什么？最重要，他对汉高祖、汉本纪里面的高祖、吕后、文帝、景帝，最重要的武帝，他是什么态度？你看武帝本纪的时候，很明显可以看出司马迁的态度。我们在讲《史记》的时候，我会练一篇叫《报任安书》。《报任安书》是《史记》的，要看《史记》的先决条件。这篇文章写得非常好，有血有泪看了你要深深了解，真想流泪那他在对汉朝的本纪以及世家以及列传，他是什么态度？你要怎么看出来？他在这里面用了什么长者的态度第四个，赏析《史记》的古文精湛之美。我跟各位讲过几次，看中国的古典文学两部书一定要看，还有没有印象？一个《史记》，一个《唐传奇》，这两部书一定要看。唐传奇不止，唐传奇的好多篇章，这两个一定要看。很重要一个是这两个都是可以短篇独立成篇，你也可以合起来看。更重要，它的古文写得太好了，尤其《史记》这个我们讲高祖本纪的时候，在韩信跟这个应该讲刘邦跟项羽决战。你看那个场面多壮观，司马迁写的多精简，两军会战，这个你给他算一算，汉军这边大概有40-50万人，项羽8万人，韩信、刘邦在韩信后面，韩信先打，不利却，一个却字描绘的那个战争那么庞大，那么惨烈，韩信打不赢退，他用个退却的却。一个却字而已，却那么场面那么壮大的一个，那个真是史诗。他的文章非常的精简你要从那个精简里面怎么去推敲出它的本意是什么？第五个，以小说的观点欣赏《史记》场景的壮观、情节的铺陈、对白的精炼，这个练写错了，练习的练了。人物心理的刻画，动作的栩栩如生。几乎《史记》以后，中国所有的小说几乎全受《史记》的影响，几乎不能说100%，几乎全受《史记》的影响。它在情节这边场景的壮观、情节的铺陈、对白的精炼、人物心理的刻画、动作的栩栩如生，几乎全部受《史记》的影响。更重要的是散文，中国的散文如果没有《史记》起头，当然散文先秦时代有《战国策》，有《国语》这个《论语》不算散文了。先秦时代最好的散文大概是《战国策》跟《国语》但是到了《史记》，《战国策》跟《国语》，国语，各位光乍听国语，讲的北京话叫国语，它不是，它是各国的语言，都是政治上的语言，它已经非常精简了但是我个人认为，最好的
因为国语跟《战国策》里面的语言，它没有情节，没有场景，它最重要的，你可以看出他心理的刻画，在国语里面可以看出心理的刻画，但是不像《史记》，《史记》里面，他用所谓的曲笔去衬托出书中人物主角的心理，这个几乎是在中国的文学上是首创。你不要用史学的角度去看它，它不只是史学，你要用文学的角度去看《史记》。司马迁的文笔实在是我是佩服的五体投地。第六个，爬书《史记》的执笔、曲笔、引笔，这个大家都说《史记》里面有执笔，执笔很简单，直截了当。我们还是刚刚讲说高祖本纪啊，所以他讲一开始讲刘邦亦或如也。亦或如也，就是他的个性豁然大度，他的个性非常的豁然大度，也就是什么不拘于小节，这个就是执笔，他直截了当讲刘邦的个性。什么叫做